像睡觉一样简单呢。师傅还真不行呢，还不如咱家小鸡丁呢。熊大鸡，你怎么了？哼，没什么。有人用叶子袭击我们，看我的！嘿，阿斗，嘿，是谁？给我出来！ 又是黄鼠狼，黄鼠狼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！哈，小龙，小龙，千万别慌，我来了！得手了，纪小龙被我们干掉了！哈哈哈哈哈！树哥哥，哎呦，树哥哥哪去了？ 我在这儿，树狗狗，你怎么跑到我屁股底下去了？胖乎乎，我要吃了你！可恶，真是可恶啊！我们黄鼠狼抓的不是鸡，是理想，是抱负，更是伟大的梦想。嘿，嘿，嘿，哼，嘿。 鸡丁，小龙还有救吧？没事，只是被水呛的晕过去了。晕过去了啊？那好吧，看我的。等一下，我先下来。嘿，好了，开始吧。好嘞。嗯，熊大鸡，你这样做，小龙不仅醒不过来。 很有可能会死掉了。要我们帮忙吗？两只小鸡。黄鼠狼，鸡丁，快想办法！你们又想干什么？胖乎乎，听到没有？一只鸡，咱们一只黄鼠狼，想要干什么？实在是太可笑了！太可恶了，居然藐视我的问题！哟。 快点！树狗狗，哎呀！踩死你！踩死你！娘！哎呀！好了，你拍够了没有啊？嗯，怎么可能打够了？嘿呀！哎呀！我走了。鸡丁跑了。树狗狗，他们都跑了。耶！哼！可恶，这块可恶的冲浪板！踩死你！踩死你！ 踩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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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踩死你
不好，纪晓龙快醒了，快上！是，主公。胖乎乎，要懂得隐蔽。哦。哎呀，痛死我了！孙大帝，你快看！嗯，哼，又来，吃我一脚！哎呀，哎呀，啊，我的手啊，我的手！哎呀，小哥哥，你暴露了！管他暴露不暴露，我要把这只海
棒跟小鸡们一起吃掉。嗯，爆炒海棒也不错哦。又是你们两个坏蛋。没错。嘿嘿嘿嘿嘿。生吃鸡丁我也不介意。哈哈。嘿。哎呀。小大鸡，站住！不要害怕呀，否则鸡肉会变酸的。别过来！我现在很害怕，小心把你的牙酸倒了。海豹！嗯？扔够了没有？我瘦高高已经不耐烦了。哎呀！嗯，啊，孙大吉，哼，跑酷酷还不过来？哦，嘿嘿嘿嘿，哎，你们还敢来抓鸡？哎呦，哎呀，瘦高高是大坏蛋，你才是大坏蛋呢！哎呀！哇，好厉害！喏，吃我的沙子吧！糟糕，沙子用完了！熊大鸡忘了装子弹了！哎呀！快跑！告诉你，我正在酝酿最有力的一击，到时候你就惨了。嘿嘿，还跟他们啰嗦什么呀？鸡丁啊，快把他们赶走。那你去啊。可我还是怕。快束手就擒吧。还不快给我上。冲啊，出马鸡快跑。这回非得给你们点教训尝尝不可。哎呀，真是笨到家了，连这点小事都做不好。呀！哎呀，该死的海马！看我怎么踩碎你！啊！哎呀！讨厌的家伙！噗噗噗噗噗！嘿嘿嘿，看你还有什么办法！哎呀！看我怎么踩碎你！还想跑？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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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不要给我！啊！救命啊！啊！哎呦！啊！啊！啊！真是两个可怜的家伙。瘦高高，你说我们为什么每次都这么倒霉呀？你给我闭嘴！我什么时候才能吃上鸡料理？我说了闭嘴！可恶，一眨眼就不见了，真是可恶啊！臭鸡丁，别再被我看见你，要不然一定好好教训你。瘦高高，别喊了，人都不见了。笨蛋！我们黄鼠狼抓的不是鸡，是理想，是抱负，更是伟大的梦想。所以您说这种话就是找打。瘦高高，你身后。我身后。
胖乎乎，我警告你，不许转移话题。没有，你快看呐！别过来！我是火星人！快跑！好可怕呀！哈哈哈！笨蛋，胆小鬼，吓人游戏太好玩了！马上去找下一个目标。下个目标在哪呢？嘿嘿，就你个小不点儿，看我怎么吓你！嘿，嘿嘿嘿，冲啊冲啊！嘿，过关！嘿！怎么可能？我们吓人从来没失手呀！刚才一定是事故，这次一定会成功！嘿嘿嘿，冲啊冲啊！我是火星人。我很残忍。可恶，竟然无视我。年纪小小怎么可以不尊重人呢？至少要打个招呼嘛。原来是章鱼先生啊。早上好。我可是火星人，你看到我难道不害怕吗？火星人？火星人怎么会地球上的语言呢？哔哩吧啦啵哔啦啵。你说什么话？不明白。连这句火星语都不会，还说自己是火星人。一句海量都没有。我果然是没有天赋。就让我机兵教你玩个好玩的游戏吧。星际保卫战，这是什么游戏？哈哈，就是我们扮演星际警察，阻止邪恶的黄鼠狼星人的侵略计划，把黄鼠狼星人赶出太阳系，保卫宇宙和平。宇宙警察保卫地球，听起来不错。我黄鼠狼星人要侵略地球，我要把你们抓起来，全部都吃掉。黄鼠狼星人进攻。这样地球就是我的啦。到此为止了。星际警察。好厉害，快撤。我们是星际警察，地球的未来由我们来守护。好哎好哎，我要玩。那我们开始玩吧。树哥哥，你看那个火星人正在和基丁说话呢。可恶，胖乎乎，我们被骗了，那根本不是什么火星人，压根就是一只大章鱼。章鱼？让我看看。找到了。我还发现很多章鱼的吃法呢，有清蒸、红烧、爆炒、散蓉。笨蛋，胖乎乎，别忘了，只有吃过鸡才是真正的黄鼠狼。树哥哥，我们可以把他们都抓住，一起做了吃啊。这主意不错，把他们一网打尽，就可以吃小鸡炖章鱼了。我真是太聪明了。那这次做什么鸡呢？不用想了，就吃小鸡炖章鱼。埋伏好，寻找机会，把他们一网打尽。是。他们跑来跑去干嘛呀？树哥哥，我们要不要趁现在冲过去抓住他们呀？笨蛋，狮子就算是对付兔子都会全力以赴，绝不掉以轻心。你这么大意，什么时候才能吃到鸡肉啊？树哥哥，我错了，请宽恕我吧。笨蛋，这么大声会被听到的。这么多应该够玩了吧。那我们开始吧。章鱼侠，侵略者躲在丛林里怎么办？基丁侠，不用怕，我已经准备好了爆裂弹，一定让敌人无处可逃。好，那我们快点发射吧。快放手，笨蛋，再吵我就打你了。哪个混蛋扔我呀？快逃。救命啊！
可恶，我怎么那么倒霉呀！哇，瘦高高，你好厉害呀！想当年我年轻的时候，可是威震江湖、赫赫有名的轻功水上漂，这种小暗器算得了什么呀？哎呀！瘦高高，你没事吧？可恶的小鸡，你们惹毛我了！等我抓到你们，全部用来做烤鸡！瘦高高！继续。还真是个专业演员，真投入呢。机灵侠，弹药不足了。经过我们那么猛烈的攻击，敌人居然根本不为所动，看来我们得需要更猛烈的火力。可恶，与其站着挨打，不如主动出击。这是什么武器呀？好酷哦，很帅吧？好，我们就用这个把敌人赶出来吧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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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是吧，又来。基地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没有啊。演得太投入，都产生幻觉了。可恶的章鱼和基地！哎呀呀，看来不能玩太多的游戏，都产生幻觉了。可恶的小鸡和章鱼，你们俩竟然整得我们那么惨！这次我一定要吃光你们！黄鼠狼新人，黄鼠狼新人。什么行不行的？告诉你，我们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黄鼠狼就是黄鼠狼。可恶的鸡丁，我们绝对饶不了你们。鸡丁，他们是谁？你们认识吗？他们是黄鼠狼，叫瘦高高和胖乎乎，专门做坏事。他们可是地球的头号敌人。坏蛋，坏蛋！从火星来的章鱼是不会饶恕坏蛋的。我要代表正义惩罚你们。真丢人。居然说那么老土的话也不觉得丢人。居然蔑视正义，看我怎么教训你们。来了。慌什么，不就是条章鱼吗？来呀。瘦高高，笨蛋，快来帮忙。来了。可真是厉害呢，还好他不是敌人。看我的绝招火星人墨汁。你们给我等着瞧。他真是强得一塌糊涂。基丁，什么事啊？接下来玩什么游戏？就玩火星人入侵地球吧。好哎好哎，那我当地球人，你当火星人。可恶的章鱼，真是可恶，要是没有他，我们早就抓到鸡了。还有那只可恶的鸡丁。瘦高高，你看前面。可恶，这只章鱼居然又想整我们。胖乎乎，我们上。可恶的章鱼。Hello.